在台湾，挺同团体在立法院前迎接新的一刻。同性婚姻是宪法，大法官周三作出释字号第748号解释。大法官认为，现行法律未允许同性两人结婚，违反宪法第22条保障人民婚姻自由以及第7条人民平等权的保障。法务部应在2年内严拟修法，保障同性婚姻。此外，逾期未完成相关法律之修正或制定者，相同性别两人未成立永久结合关系，得依婚姻的规定，向户政机关办理结婚登记。婚姻平权，婚姻平权，全民胜利，全民胜利。大法官这一项领先亚洲各国的同婚释宪案，起因于同志齐家威与男伴民国102年3月到户政事务所登记结婚被驳回，又经行政诉讼后败诉定谳。齐家威认为，民法第四编亲属第二章婚姻规定，使同性别两人间不能成立法律上婚姻关系，有违宪之余申请释宪，胜利的喜悦写在脸上。我被这个释宪文当场变成一只鸟，因为这个心情是雀跃万分。要想结婚也等2年。齐家威很清楚，释宪只是第一步，社会对于反同婚的声浪不小，修改民法一步到位还是另立专法，未来在立法院才是主战场。他认为胜不骄，败不馁。反方反同婚的那些某某们，我是希望说大家对他们要保持着一个原谅，原谅再原谅，而且沟通沟通再沟通。蔡英文总统选前曾公开表态支持婚姻平权，在司法院大法官会议作出释字号第48号解释之后，由总统府秘书长吴钊燮召开记者会说明，请行政部门后续依照今天的释宪结果，并综合各界的意见，尽速提出具体的法律方案，送交立法院审议，务必要如期完成三读。行政院长林权指示由秘书长协调法务部、内政部等相关部会共同参与后续法律修正或制定工作，行政院将会在期限内尽快提出行政院版法案送立法院审议。自由亚洲电台记者黄春梅台北报道。